在大家完成了阿米巴按钮实验的连线之后，我们来看看这个的程式是如何的操作进行。同样的，请大家帮我开启 Arduino IDE 的界面。好，那在开启了 IDE 界面之后，我们一样要选取专案，请大家到范例，然后02 Digital， 然后底下有一个 Button 的一个专案，请大家点开它。好。我们成功的开启了 Button 的这个专案之后，我们来看看 Button 的内容到底有哪些。首先，我们画面往下滚动。首先，在第26行的时候，我们会看到它定义了2个 pin 角的位置。第一个是 Button 的输入 pin 角，这个叫 Button pin， 它是用2号的角位，第2的角位。那么 LED 的输入角位是哪一个呢？是13号的角位。所以它这边这2行就在输入这个。我们2个装置的输入讯号的角位。那在下面呢，那第29行、第30行的地方呢，它就宣告了一个叫 Button State， 也就是按钮的一个状态。那一开始是处于0的状态，那0的状态呢，就代表了它其实是一个没有启动的一个状态。那在下面的32行到37行的部分呢，那就是所谓的环境的初始设定的部分。那我们看到它分成2个部分。第一个是33行、34行有关于 LED 的。那在 LED 的部分的话，我们就定义 LED pin 呢，然后呢是一个输出的形态，所以它的 pin mode， 然后设定成输出的形态。那第2个部分就是35行、36行的部分，就是 button pin 的部分。那 button pin 的部分呢，它把 button pin 定义成输入的这个形态，所以这个也就是在36行里面所指定的这个部分。那接下来的39行开始，那么就是我们回圈不停的不断执行的部分。那我们来看看，在回圈执行的部分呢，在41行的时候，首先我们先从 button pin 里面这个板子上的这个 button pin 读到一个它必须要指定给这个 button 的状态的一个值的结果，所以我们就会借由 button pin 读下当下的值，然后把它存进了 button state 里面。那接下来在43行开始，那它其实就会去确认我这个按钮这个 push button 是不是有被按下来。那如果有按的话，那它的那个 button state 才会切到 high 的状况。所以我们看到44行它写了一个 if 的条件句，它是说如果我的 button state 然后呢是属于高电位的状态的话，那么我就要打开 LED 灯。所以我打开 LED 灯的方法就是我给一个数位输出，那么并且把 LED 的 pin 然后呢输出成高电位。那如果这个 button state 呢并没有 button 并没有被按下 ，button state 呢是属于 low 的情况之下呢，那它这个系统就会让这个 LED 灯是属于关闭的状态。那这关闭的状态呢，那它也会借 LED 的LED pin， 然后输出一个 low 的这样子这个低电位的一个这样的状态，然后写入，那这样就可以确保这个灯泡就不会亮了。好，那以上就是简单的程式说明，我们同样的再来验证编译一下。好，编译完成之后，一样要烧入程式到阿米巴板上。好，同样画面上如果看到 Upload Finish， 并且跳出了 Embedded 的子目录视窗的时候，就代表我们烧录成功喽。以上就是阿米巴按钮实验的程式说明。